迎收看《魔鬼厨房》新一季的《魔鬼厨房》又来喽！在这一季，我们依旧非常荣幸，主评委邀请到的是吉林三星主厨王真，还有这位重量级的评委，也是《魔鬼厨房》的创办人，人称“绝命厨师”的魏然老师。今天来到《魔鬼厨房》的是来自全国的十位顶尖的厨艺高手。这一季的比赛规则是这样。各位选手将在不知道主菜是什么的情况下，首先选择你心仪的配菜。接下来你们会拿到我手上的这张卡片，你们需要按照卡片上的主菜与之前所选择的配菜烹饪出一道让我惊艳的美食。选菜时间60秒，你准备好了吗？恭喜各位经过层层严苛的考验，成为能够站在魔鬼厨房里的人。但是你们十位当中只有一位会最终获得我的认可，成为第二季《魔鬼厨房》的厨王。相信比赛的规则，各位心中已经非常清楚了。你们每一个人有60秒的时间挑选自己心仪的配菜。比赛开始。这次节目呢，录制差不多就到这儿了，下次流程还是一样的。等下5点还要开会。好，行，你去吧。嗯。老师，要不要喝杯咖啡？不用，谢谢。你是这届的选手？是，我是参赛者杨颖。你怎么到这儿来了？你怎么进来的？节目组有规定，比赛期间选手和评委不可以有任何接触，你应该不会不知道吧？所以现在带着你的咖啡从我这儿离开。老师，我特别喜欢收看《魔鬼厨房》这个节目。上一季的每一期我都准时收看，而且冠军永林刚好是我的好闺蜜。老师，我可不可以加您的微信号啊？不可以。老师您别误会了，主要是因为永林他传了一些照片给我，我想说也发给您看一下，要是传了出去可能就不太好了。
唱歌，观众也吃不到，好坏不都在您的嘴里吗？再说了，谁拿第三名也不影响节目的品质，总比爆出个丑闻来的好吧。还有个不情之请，我待的餐厅叫卡罗娜，海清老师在我入围的时候稍微提一下哦。欢迎光临。怎么，看到我来很吃惊啊？有一点。要吃点什么？不用了，你帮我倒杯水吧。好。亲戚，老板生意好。晚上好。哎，你怎么会来啊？今天周四啊，我知道每周四你都会过来，专门过来等你的。真的假的？还是你也喜欢上老板的鱼香肉丝了？哎，老板，那就来份鱼香肉丝吧。哎，大份的哦。稍等。哎，不过说真的，我做的鱼香肉丝跟老板的比，哪个厉害？当然是你的厉害了。你别忘了，你是我的美食启蒙老师。真会说话哎，不过那是当然的。哎，连你追女孩子弹的第一首情歌也是我教的啊。但是我那个时候失败了。哎，哪个人在情场上没失过手的？你呀，你忘了，小的时候呢，我总是跟在你屁股后面跑来跑去的，然后每天就有各种各样漂亮的姐姐给我糖果吃，然后他们的目的呢，就是想知道你今天在哪儿排练啊，你去什么地方了。哦，原来是你搞的，怪不得我到哪儿都遇到熟面孔，真有你的。小老子，哎，两碗饭。老板，一碗就好，我要控制碳水化合物的摄入量。公众人物要保持身材了。是。啊，老规矩，一人一半。来，来吧。哎呀，你怎么还是跟小孩子一样啊？来饭，谢谢谢谢，哎，那不客气了。就是这个味道。哎，我刚刚已经这样讲，我想起我小时候，哦，那时候那个阿花，到处拿着巧克力的花到处追我，害了我都没有别的机会，你害的。这之后，两人就经常来食堂，不是一起点上一盘大份的。鱼香肉丝。宣布第二季魔鬼厨房全国三强的比赛结果。经过我们三位评委的一致商议，刘佳明、东杰，你们二位晋级了。杨颖、玉维，你们两位当中只有一位可以晋级，拿到这最后一个名额。
两位要不要点首歌？不用了，谢谢啊。不好意思，不用了。哎，二位要不要来首歌助兴一下？不好意思，我们这周不用。哎，老板，麻烦给我杯水好不好？好。生意啊，是越来越难做了。哎呀，别愁眉苦脸的，现在是淡季嘛。什么？我怎么一年四季都是淡季呀？我到底有没有旺季啊？哎，风水会轮流转的嘛，那客人就会转回来，生意就会好了吗？是不是？当初啊，你要来我们这个地方唱歌，是说看能不能带动一些人气，结果你看看，毫无起色。你呀，不要老唱一些老歌好不好？老狗啊，总要变点新把戏嘛。哎，你呀，换个风格。换什么风格？比方就你一边弹，然后一边唱，然后再一边跳，啊？这不是我的 style， 而且我跳舞能看吗？可以呀。哎，想想别的办法吧。跳跳看，跳跳看。哎，老板。哎，买单。啊，来了来了，你可以的啊，来了。270号，请进。啊，里面请。那女的跟魏然老师到底什么关系啊？她怎么一直帮他宣传餐厅？太夸张，他们俩一定有一腿。真的？你好。啊，你好。老师，这是杨颖的资料，您看一下。今天星期几啊？星期四。